哇，好辣，我天啊！啊，还快吃完了！啊，尬的，哦，十倍辣，真的不是在开玩笑的。小刚，我面才吃一半，汤都还不敢喝半口。 嘴巴就已经呈现麻痹的状态，连耳朵都出现耳鸣的感觉。原本以为大家都跟我一样辣得不要不要的，没想到强中自有强中手，在我右手边那台湾的雄青一副胜券在握的气势，不断蚕食眼前鲜红色的辣面，而另外一边日本队的代表一样不是省油的灯啊，面不改色，一口接一口，一时之间还真是难分高下。 快，我们这，我们吃完了，加油！你就剩肉了，哇，脸面不改色了。好，知道了，知道了。拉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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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有没有看到，咱台湾乡亲吃辣的功力可不是盖的，哈哈。